昨天又见，今天又见，我们天天相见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天天相见厨房，我是伟哥。水煮鸡蛋只加清水煮就错了，多加这一步，鸡蛋壳轻轻一碰就掉，真实用。鸡蛋是我们生活中最常见的食物之一，鸡蛋营养价值丰富，含有优质的蛋白质和卵磷脂。我们每天吃一个鸡蛋呢，就能够为身体补充营养。同一个鸡蛋不同的做法，消化吸收率呢是最高的。煮鸡蛋可以保证营养被100%的吸收，比煎鸡蛋、炒鸡蛋更加的有营养。看似简单的水煮鸡蛋，做法呢也是有讲究的，很多人总是做不好。比如蛋壳容易破，不是煮不熟就是煮老了，吃的时候非常影响口感。今天我就来给大家分享如何煮出好吃的水煮蛋。只要掌握了这几个技巧，就能够让水煮蛋又嫩又软，蛋壳一拉就掉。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根据家里面的人数呢，准备适量的鸡蛋，放入大碗中。仔细看看蛋壳有没有磕碰裂纹，否则在煮的时候呢就容易开裂。然后我们在鸡蛋中加入适量小苏打，1勺食盐，再倒入清水，然后搅拌化开，给它浸泡5分钟，这样就能杀毒杀菌的同时呢，还能软化鸡蛋壳表面的污垢。时间到后，再用纸巾把表面搓洗干净，清洗仔细一点，因为鸡蛋在生产的时候，其表面呢会带有很多的杂质，像细菌、鸡粪等脏东西。如果稍不注意的话，会被我们的人体所食用，这样是非常不好的。洗鸡蛋的时候呢，我们一定要注意，每天吃多少洗多少，千万不要一次性洗太多，因为鸡蛋的表面呢能自带的保鲜膜，如果清洗过后呢，就不容易存放了。搓洗过后，我们再放入清水中漂洗1道。洗好之后呢，全部放入锅中，这点大家要注意了。无论是洗鸡蛋还是放鸡蛋，手法一定要轻打轻放，不要让鸡蛋壳受到任何损伤，不然在煮的过程中呢，非常容易爆壳。蛋液流到锅里煮鸡蛋呢，就失败了。煮鸡蛋呢，还有一大忌，就是一定不要热水下锅。如果以下放入热水甚至是沸水中，会因为冷热温差过大，导致鸡蛋爆裂破壳。而热水中的鸡蛋会不停地在锅内翻滚，在蛋白还没有凝固的情况下，蛋壳也很容易被撞破。此外，用热水煮鸡蛋很容易导致鸡蛋口感变老，吃起来发柴。正确的做法是冷水将鸡蛋壳放入锅中，能够避开煮鸡蛋带来的一系列问题。煮的过程中，水温有个渐变的过程，从冷水逐渐变成热水到沸水，可以给鸡蛋适应水温更多的冲缓时间。等到水煮热，鸡蛋开始在水中翻滚时，里面的蛋白呢基本已经凝固了，就不容易出现蛋壳被撞破的情况。而从口感上看，冷水煮出来的鸡蛋吃起来要更嫩滑。很多人这时候呢就已经开始煮了，其实呢你还少了一步。我们往锅中加入1勺食盐，几滴白醋。食盐能够让鸡蛋入底味，还能让鸡蛋更快凝固，而白醋是酸性物质，可以让蛋壳上的碳酸钙发生反应，让蛋壳变软，弹性变强，煮的时候呢就不会被撞破了。而且加了食盐、白醋，煮出来的鸡蛋呢更加的鲜嫩。然后盖上盖子，然后开火开始煮。煮鸡蛋的火候呢也很讲究，水开过后，我们转中火开始煮。煮鸡蛋的时间，一般水开后1到2分钟的时候呢，鸡蛋还处在于溏心的状态，能够看到里面的蛋黄在流动。这时候鸡蛋还没有煮熟，细菌还没有被杀死，因此并不太适合食用。水开后3到5分钟时，鸡蛋的蛋黄处于刚刚凝固的状态，颜色看上去比较深，这时候鸡蛋口感最嫩。鸡蛋已经煮熟了，
并且没有煮老。水开后煮超过5分钟时，蛋黄的湿度呢明显看上去干干的，颜色也会变淡了。这时候的鸡蛋虽然煮熟了，但是吃起来口感欠佳，容易噎人。因此我们煮鸡蛋的时候，等锅中水开后煮个3-5分钟，这时候鸡蛋的口感呢是最好的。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盖子看看，用漏勺捞出，大家可以看到没有一个开裂的，非常的完整。然后把它放入冷水中浸泡2分钟，让鸡蛋迅速降温。迅速降温能让鸡蛋的蛋壳与蛋肉快速分离，而且鸡蛋在剥壳的过程中呢也不烫手，这样鸡蛋去壳时就变得更加的容易。时间到，我们捞出，装入盘中。现在我来剥给大家看一下。用这个方法煮出来的鸡蛋是怎么样的？泡过冷水的鸡蛋去壳非常轻松，蛋壳与蛋肉完美的分开了，轻轻一剥就可以剥开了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鸡蛋是不是特别的完整，而且 QQ 弹弹的，看上去就非常的嫩。现在我用刀划开给大家看看，可以看到鸡蛋的蛋黄非常的鲜嫩，一点也不老。水开后煮3到5分钟，鲜嫩适中，蛋黄金黄的。而这个时候的鸡蛋呢，也是最营养的，也不用担心有煮不熟的地方。方法大家都记住了吗？我再给大家总结一下：一鸡蛋下锅前，一定要用盐和小苏打清洗干净。2、蛋煮的时候要加2样调料，就是盐和醋，能让鸡蛋更加的鲜嫩。3、水开后转中火煮3到5分钟最好，这个时候口感最佳。4、煮熟的鸡蛋用冷水泡，蛋壳好剥一拉就掉。好啦，今天的内容呢就分享完了。在这里我有一个非常疑惑的问题，不知道有没有网友跟我解答一下。吃了这么多年的鸡蛋，一直搞不清楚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，有靠谱的网友科普一下吗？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帮忙给我点个赞，并订阅我的频道。别忘了在下面留言，告诉我你有学会做这个家常菜了吗？下个视频中，我将会带来更多的家常菜。谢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